看今天我冒着雨去挖山药，好久没打野了，带你去打下我们这里野哦。我看挖得到不？我们带了一个编外人员，我儿了，自己一个人走了。啥东西这是啊？鲍鱼啊！又去找了只想养鱼养狗。它好嫩。这个就是山药腾腾。好了，我们这个目标就是寻到这个椰子草。慢点，慢点。这可以吃。挖断了，来。挖了这么多，可是人断区区挖不完的了。这个还是有点粗了。啊，这么大。这个就当噻。哇。看。啊，这个可以哦。我挖的。哎，这个可以。这也没有了。小的。你看这儿的树根，这么多，没有拿刀实测了，但是挖的已经差不多够多了。等我天晴了再照片，我非要把你挖出来不可。哦，是有点辛苦嘞。还有个好东西嫁给你，啥子啊？他说可以泡酒，这个洗干净了，放到这儿，给小田弄他今天的辅食。今天给小田吃西兰花。作为一名新手妈妈，从我小田5个多月开始吃米粉的时候，我都做了好多攻略哦。我最后还是选择了银石米粉，毕竟它是17年的捞过货，还有自己的超级米粉工厂。他们家是真正做到了分解喂养，米粉还有博士后创新团队把控，确实很让人放心。这个分解喂养就是会根据宝宝的月龄和发育特征来分解补充猪需营养。我们小田现在吃的就是这个1煎米粉，在适应辅食的同时，还可以补充铁元素。我之前还担心我冲不好，没想到一次就成功了。他家是这种片装米粉，吸水很快，基本上撒下去就快溶解了，弄出来很细腻，没得颗粒感，而且它的米香也很浓。我都想蒸一口。乖宝宝。小田儿弄了吃来给我们了，把这山药处理啊，咽口水了。叶山药好吃得很咯，炒个排骨。我说他在哪去了？一台牛啊！我家那喊都听不到，一个是在水中活动。加入我们美味的山油。姥姥这是很好吃的。哇塞，这汤好安逸哦！干杯！我先不客气啊，我要先尝尝我辛辛苦苦爬山弄的山药。应该也身体好吃。比卖这个山药好吃多了。这个山药不仅炖出来好吃，我跟你说，烧出来好吃。原子。这排骨味啥子的？很好吃啊。该吃的。毛鱼水锅。这个味道就是水要来。哎，快来快来快来，为啥？毛鱼比山药还好吃啥？我让给你牛肉配在锅里。可以，一起玩。